阿公，阿姊讲哦，我来问。爸，你敢愿意去花一次机会？啊哈，阿公不出声，安尼吼就是否定一票。阿公，我问你哦，你是不是吼嘛同意加入我出五三集团？同意一票，阿舅阿公嘛同意把你赶出去啦，你就认命啦。爸，爸，你袂当安尼对待我，我真正是让伊下歹的。我拢想袂着，咱有在其他好。差不多就好啊，你即马离开母家，啊那无我叫保全官人啊。你哪会当安尼对待我？你已经和你爸爸足切心的啊，阁唔知影反省，我会当做无生过你这个后生啦。哎呦，是唔免当做无生过这个后生啦，因为你根本就无生过这个后生。即摆就甲我死出去，有听到无？妈。妈，我知我做唔对，请你宽容我，我拜托你好不好？你即摆是代理当署长，只有你会当决定我是不是会当留落来。妈，我拜托你啊！哎呦，头段唔是讲代理当署长讲的无准绳，得爱爸才有资格。把人赶出去。是，董事长。妈，爸，妈，给我一次机会，拜托。注意啦！别滚！上去啦！干什么叫阿公啊？妈，我知我做唔对，我唔敢望你原谅我，啊，唔可请你相信我，我一定好好悔改的。你一定要等我回来又好你啊，爸。我随时，请天公不要保庇，你赶紧恢复健康，安尼你就当看到我重新做人，重新变成你的骄傲。我伫咧遮，甲你磕头啊！伊敢真正磕头？敢那说大力呢？伊面皮这么厚着，就算讲搁较大力了，伊的头壳咪好好，袂有代志的啦。妈讲只是教俺一出大义灭亲尔，以后阁会再找机会还回来。唉，希望这话是真实的，唔是要跟我做切割。现在我只能当相信妈的话。我看我们头前小天姐，咱拄只敢碰着人啊。都在你赛车场啊，老徐，搞回去。啊，敢有这么多好啊？想讲要落车人回家死的，还结果迄个人竟然是有信心。我看啊，卖白了讲啊，行，来走。无咯，既然伊阿落车甲回去死的，好啊，甲回去较大个。
谢谢，那叫多好，原来是你哦。林都驾驶条都已搞冲顶些，我被告你危险驾驶，阿公蓄意危害行人生命安全。我有行车记录器也当证明，拄则经过你这段时阵，根本无人徛在遐。我是莫比阿贵啊，什么时阵撞出来？你车没事，我拄则在裤底遐系鞋带，你无看到啊？你拄则裤底遐系鞋带哦？哦。你跟你讲的哦，我拢有录起来哦。我跟你解释一下啦，开车的人哦，一向拢敢来当注意路头前的状况，安尼才是专心驾驶啊。啊，你跍伫个路边，迄系鞋带，你袂用怪讲我拢无看到你啊。无安尼啦，你若是讲要去警察局报案嘛是会用的，也毋过我做录音的证明啊，我都要提出来证明我家己清白啊。你这黑心的查某人啊，无怪你甲罗夏芳才会顺坏，拢是黑心底啦。老公，有信息看起来够恐怖的，啊，这人是安那啦？昨昏落车到今嘛，甲伊讲的每一句话，伊拢爱歹清清呢。到底是安怎？伊刚刚情绪看起来足歹。老婆，别怪伊啦，因为今仔日有人投标失利啊。客妹。这是刚出来的检验报告。刁冤，你真好胆大，竟然敢欺骗我！客妹，不管怎样，这报告是最后结果。若是有什么疑问，都会当亲身跟万刁冤问清楚。这人袂当信任，我较袂当痛不忠心。要唔过说完就无要听，再落到今仔日这下场，几十年来拢是一个孤魂野鬼。你当真啊？我得应该不顾一切阻止说完给我吃亏。要过，我不但无阻止，我阁挑过伊。我要跟素涵见面，我要插伊。结果呢？伊到底是安怎死的？死的时阵是不是孤单一个人？这段时间是不是有人甲祭拜？我拢有知影。听着话啦，甲你汇报一下嘛。甲万达你汇报一下。今日就是你的死期啊！我爱你伫我面头前，为你的罪恶付出代价。安怎，安大人？安尼有保护者无？啊？你敢意外钱？我哪会敢？
啊，死人的身躯值啊侪钱，是要创啥？我的命着，而且这的收费，也是你自己出的哦，你受死啦！爸妈，恁目睭要紧，恁的外孙，查某囝替你保啊！我洗目睭啊！爸，哎，身体爱顾好啦。哎，哦，你看，爸，生日快乐！哦，多谢多谢多谢。神仙把鬼，我让他退钱了。你来这做啥？我偷偷对你的后边，我就知你走投无路，一定后边来。这无你的代志，你马上离开。你走怎会走？搞神仙把鬼？无可能啊！走，你们要跟我走。我要跟你做坏事！我要跟你做坏事！